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讲雷驰 Y5 社区版防火墙。大家听到防火墙这个名词就会觉得很高端，其实不然啊，它是一个返带额外送你高防，这个是很酷的一件事情。我们之前用的就是这一款，想必大家应该是了解的。我们有很多 IP 加端口的服务，比方说我们的 QB， 比方说我们的网盘，这些都是 IP 加端口来访问的。我们要通过这个 NGIX Person Manager， 也就是我们的 NPM， 给它做一个返带，然后让它可以用域名来访问。那我们今天用的这个雷驰 Y5 呢，其实是异曲同工的，非常 nice， 在体验上甚至比这个老外做的更优雅、更好用，而且更安全。雷驰是一家国内的企业做的，而且做了好久。之前呢是给政企在做的一套软件，已经耕耘了大概快10年的样子。现在出了社区版，就相当于开源免费的一个版本，所以对我们来讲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。那下面这些企业呢，都是其实跟他们有一定合作关系的，它可以防止 CCA 渗透、还有注入、劫持、篡改这些常见的恶意网站攻击的行为。怎么一个通信呢？就是用户先走到雷驰是基于 NGIX 啊，我们之前一直在讲的 NGIX， 它其实跟 NGIX Person Manager 是一个道理，就是它作为一个把门的判断是好人还是坏人。如果好人，我就让你进去拿你的东西；那如果你是坏人呢，我就把你拉黑。所以中间是一道防护。那之前呢，可能就是说我们这个 NGIX 呢，它没有带很高的防御、智能的判断啊、智能的拦截。你有了雷驰呢，它可以这样的去更安全。其实我们的结构呢还有一些不同，我们雷驰前面其实还有一个，如果你上 CDN 上 CF Cloudflare 的那个小云朵开启了的话，中间会有一个 Cloudflare 的小云朵。NGIX Person Manager 和雷驰还有 NGIX， 它其实可以独立在一台服务器上，也可以跟你后端的服务在同一台VPS 上。我前面有一个中转机，用户先到我的 A 机器，然后我的 A 机器把流量传递到我的 B 机器，最标准的反向代理逻辑。那我们在挑选中转机也好，或者说是我们的代理机器也好，首要的条件就是让用户和你这一台机器的通信是非常优质的，因为离得近嘛，提升你的速度。背后的这个稍微远一点也没关系，因为它俩通信是非常迅速的。下面是一个架构图，大概就是说这个是 NGIX 模块啊，这个是它的语义分析模块，做一些行为存储到数据库，然后给到对应的数据呈现，然后让我们后端的小伙伴，我们的管理员可以清晰的看到你的网站当前运行的一个情况。这就是我们要搭建的整个框架。找一台 VPS 安装一下，更新一下系统索引，安装一下 CURL 来运行科技烂的脚本啊！大家只要执行这个命令就能拉取到最新的脚本。先选择11，我们先把我们后台的服务先装一下。13我们装一个网盘作为我们演示的案例。你可以任何的 IP 加端口的服务，网盘也好，还是你的离线下载工具，还是 Alist 这种都是可以的。网盘就已经装好了，网页进行访问。好，访问了，用户名密码在这里，后期可以改的。好，这个是密码输入登录。那这样呢，我们就来到了一个网盘，对不对？现在是用 IP 加端口方式来访问我们的网盘，我们要把它返带到我们的雷驰上，这样的让我们的网盘更加安全可靠。好，那我们把这些相关信息先保存一下。那我们这边呢，选择19装雷驰。好，我们选择 Y 确定安装，我们给它创建一个目录。我们在 Home 目录下创建一个雷驰的一个目录，回车会监测我们的空间够不够啊？他说会占用5G， 其实占用不到。那我们选择 Y， 这样呢，它就走 Docker 的这个框架，然后 Docker Compose 就开始部署容器了。走 Compose 是非常便利的一个方法，也是时下比较流行的一种做法，一键式部署。我们可以访问这个地址了，它启动还要有一会儿，所以没那么快。然后我们点击刷新。好，就来到这样的一个页面，然后我们点击高级继续。待会儿我们会去返带我们的雷驰，所以让这个不安全变成安全。我们会跳到登录的这个页面，这个登录是比较有意思的，也是比较有特点的会更加安全，而且更加简单方便操作。那我们回到博客，身份验证器的一个下载地址 Chrome 的插件，我们直接装到 Chrome 的浏览器上，你也可以装在 Edge 浏览器上。我们到插件库这个地方，然后把它定起来。那这时候我们回到雷驰的这个登录页点开以后点这个扫描，然后我们把这个二维码扫进去，确定。我们下一步这时候它会给我们一串动态码复制一下，允许。那我们粘贴进来。
然后它就自动识别，自动就跟你这个设备绑定了。其他人呢，没有你这个验证码的话，它是没办法接入到你的系统的，所以是更加安全的一种做法。好，我给大家看一下有数据的一个效果。这是人家的一个 demo 站啊，这块是每天的请求，然后拦截的请求数、拦截的 IP 数量，这块呢是当前实时的访问的情况。然后下面是404、505，404呢就是报错，就是数据拿不到，然后50就是表明你跟你后台服务器的一个连接情况，如果中断了的话，那它就可能会跳50。那一般来讲呢，正常的不会跳，除非是你被攻击了，它可能会帮你做一些监测。然后再往下呢，就是一个世界地图，还有中国地图啊。我们这边可以切换到中国地图，我们可以看到真正给我们打流量的是浙江这个地方，然后这边是一个排行，下面呢就是30天的访问量、30天的拦截量、网站流量的情况就已经展示出来了啊。它这边攻击来了几回来了5回，哪个 IP 来的，持续了多久，然后具体时间，它是打到哪个位置，渗透到哪个位置，然后被我们拦截的。然后右边呢，这边是会有详情的，大家可以去点开，可以关注一下啊，这个就比较专业了。这块呢是人家加的站点，我们回到我们自己的搭建的这个站点里头，我们点击防御站点添加，这块呢就跟我们的 Person Manager 类似了，我们可以输入域名我们要用什么域名来反带，我们当前这个域名解析到我们现在雷池所在的这台服务器上。那我们到 Cloudflare 里头去一下 Link 的这个域名 DNS， 添加一条新的记录雷池，我们先把雷池反带了，给它雷池的那个 IP， 那是这个 IP， 复制一下粘贴进来把这个小云朵关掉，这小云朵就相当于在雷池前面再加一道防护的1分钟保存。我们解析了第一个域名，然后解析第二个域名，就是网盘的意思，同样给它 IP， 给它1分钟保存。我们测试一下它是不是跟我们的香港这台 VPS 已经关联了，开始菜单 CMD， 地址就是我们香港的那台云服务器的地址，就表明已经解析成功。这2个域名都解析完成以后呢，那我们现在就来先反带我们雷池，把域名输入进来。好，它是可以支持多个域名的我们现在做了一个域名，监听端口改成443，这个是带 SSL 证书的监听端口，也就是我们 HTTPS 的，所以这个是非常有必要的。我们点击这个添加一个证书，来到证书这个页面，我们添加一个，现在已经有证书了，就把你的公钥信息和密钥信息填上，你也可以传上来。如果你没有，申请免费的域名证书，这个呢是雷池的域名证书，当然你也可以把网盘的那个加上，但是我建议大家分开会比较好一点，单个来申请。这边随便给他一个邮箱，好，点击证书就已经申请好了，那我们再申请一个。OK， 这样2个证书都填好了这个有效期到期3个月会自动续签，这个大家不用太担心。回到我们刚才的这个地方来，我们刚才不是输入了一个雷池吗？然后443我们也输入了，这时候它是动态刷新的，那我们选择雷池域名证书。接下来上游的是啥呢？上游的就是我们要反带这个。好，我们把雷池反带一下，它是带 HTTPS 的，照着它这个去做把这个斜杠删掉，写上雷池，那我们点击确认。好，这样就反带成功了，用这个域名就可以访问我们的雷池了，而且是更安全的方式访问。这时候呢，又让我们输入一下验证信息，复制它，非常简单了就不用再账号密码输入了，自动登录了。可以看到我们这边有请求了，看到了吗？31个请求，这块就是实时的，因为我们登雷池也是走代理的，所以它已经监测到了。我们就可以看到哪个区域在访问你的网站。我为什么是韩国？OK， 我们雷池反带好以后，那么往右滑，我们可以看到它当前监听的端口情况、资源数量、请求的数量、拦截的数量。比方说防御阻断攻击观察就是不做阻断这种行为，维护返回维护页面。我们不让你来访问了，我们就可以返回这个站点维护状态。然后前面呢，我们点进去，它会把我们的资源架构就已经罗列出来，这样让我们更清晰的去看我们这个反带的内容结构。所以这个是比我们那个 Nginx Person Manager 更进一步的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把网盘加上，同理也可以访问443，因为443是唯一安全端口 SSL 默认选择好以后呢，我们这个网盘的 IP 是哪儿呢？在这儿，反带这个，复制，好，粘贴进来。好，把这个杠去了。当然，你如果把网盘架在另外一台服务器上，那这个 IP 地址呢，可能就是其他的。这个是网盘的服务端口。OK， 这样一操作呢，我们下头给它标注一下网盘，网盘也上高防了。网盘上完高防以后，你直接用这个域名来访问，反带加高防今天的最亮眼的一个状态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的网盘已经用域名的方式访问了，并且这个带域名的是带防御的就是我们雷池呵护的。
来，我们把刚才的这个用户名密码输入进去。好嘞，进入我们的网盘。好，我现在只是拿了2个站点给大家做例子，就是我们后台原本是用 IP 加端口来访问的服务，我们用防火墙防御起来，对外服务的时候更加安全可靠。那未来你有任何的服务，你都可以用这种方式操作，而且它这个图标呢，你看都是动态自己获取的，这个是小细节。下面这些安全设置呢，大家也可以了解一下，你可以去设置白名单、黑名单啊，你可以在这块去添加。你可以把谁的 IP 段给封了啊？频率限制开启也是非常简单的，就超过频率了啊，我就把你封禁，这样的封禁30分钟。这下面呢是频率限制拦截的一些记录，再下面人机这个也是比较 nice 的，有点类似 Cloudflare 的5秒盾，效果怎么样？我还没有完全去验证，就是你机器人就很难再侵入到你这个网站了。对，给它起个名字 URL 就是通过路径，我们这边完全相等，一个斜杠就是跟路径完成。有什么效果呢？我们这时候再访问我们这个网站，它就会跳转正在验证通过的这个，就是第2次它就不会再弹了，首次的话它就会先监测一下，就这样的一个效果。那语义分析这块呢，它是自动的啊，它可以对绝大部分的注入啊、篡改啊这些一定的拦截效果。你也可以不开启啊，也可以仅观察，你也可以开启高强度模式啊，这些大家都可以自己去设置。这个是共享黑名单的这种感觉啊，就是哪些恶意 IP 已经被雷池这边发现了，可能就会做一个共享。然后下面呢就是我们的证书，这是我们刚才申请的2个证书，强制开启 HTTPS、HTTP2 的这个协议，这个速度效率会更快。当然现在还有 HTTP3，目前雷池这边还没跟进，我希望他们尽快的去把Nginx 最新的一些前沿技术融入到我们这个社区版里，因为社区版的意义就是在于尝鲜，当然也会考虑安全性、稳定性，这个是他们做产品的一个策略、一个权衡。好，当我们2个网站接入以后呢，这些实时数据呢就已经出现了，具体是哪个地方来的都是韩国这边来的，目前没有遇到攻击，大家回头感受一下吧。这就是今天对雷池 Web 社区版反代加高防的一个体验 ，NPM 的一个升级款，而且是我们国人制作的，要支持国货，打造出我们自己的优质的安防产品。更多相关的一些视频如果觉得有意思，欢迎订阅、打开小铃铛、转发、评论以及点赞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